加关心你的健康，来看高雄有民众伊得到睡眠呼吸中止症，结果去高医开一刀了后咧，即马暗时已经会当好好啊困了。医生原来讲咧，其实即马医疗是愈来愈进步，所以睡眠呼吸中止是会当防治疗的。咱台湾差不多有70%的人咧困的时阵会讲，甚至有40万人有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该困最长的人应该拢知。他都会有一段规律的呼吸之后，中间会停止很长一段时间，就都没有呼吸的状态。然后或者是他有时候会很明显的感觉到，就是他想要吸气，可是他好像吸不上来。意思是讲，咧困会寒，甲困的袂喘气，这是差一点仔尔。因为咱咧困的时阵，因为人规身躯软高高，呼吸道就会变化。气袂醒的时阵，咱就会寒，甚至喘气喘到一半段的停气，这都要注意，因为严重是会死。但是若先去检查嘛是有救。现在认为睡眠呼吸中止症它不是不可被治疗的，它其实是可以被治疗，甚至还有可能有机会可以痊愈。术后第12天，感觉就昨天睡得非常的安稳。可能还是有，但是至少就是我已经不会再被他惊醒，或者是觉得说，声音怎么不见了，是不是没呼吸了？目前针对呼吸中止的治疗，会当做甲效果好，搁较袂痛，就是惊讲有人感觉咧困会寒是正常的。民视新闻高雄报道。